今天上午，北斗三号系统最后一颗组网卫星发射成功，这标志着北斗全球星座的部署圆满完成，我们对此表示祝贺。我部高度重视行业北斗系统的应用工作，逐步地推动北斗系统在交通运输行业的全面深入的应用，并且取得了显著的成效。目前啊，全国已经超过660万辆的道路营运的车辆，5.1万辆的邮政快递的运输车辆应用了北斗系统。此外，1356艘交通运输部的系统的公务船舶，8600座水上驻导航设施，109座沿海地基增强站，300架通用航空器也应用了北斗系统。在首架运输航空器上也安装使用了北斗系统，实现了零的突破。下一步，我部将认真地谋划行业北斗系统的应用工作，实现行业发展与北斗建设的同频共振，为交通运输行业用户提供更加广泛、更加融合、更加智能的定位导航服务，让北斗系统为交通强国的建设注入强劲的动能。